村里的路修好了，你还会回来吗？我发现村里的烟火没有房子多，地里庄稼茂密，农民的口袋却依旧稀疏。儿时的玩伴好像已经违背了当初的梦想，各自都漂泊在了他乡。门前的荒草长了又长，青年壮丁却都离开了家乡。他说当今务农难糊口，只能为了谋生在远方。是呀，乡村振兴多修路，修好街巷却无人住。青年半辈贷款城里搬，老弱病残守家院。树还在，事已黄，不见当年偷师郎。故乡真是难容我肉身，他乡不容我灵魂。浪迹天涯常在外，回到家乡却成了客人。